时间过了将近一日，强而无忌似乎不再出现变改，是时候利用这一点推进计策。杨义兵头负责策动苗疆战略，王中元推进。开阳阵营一旦发现无人协防，势必要调动近日交战。原本要用来拓展半岛的各方势力去抵挡，这个信息的传递就交予叶桂神与张帮主协助。同时，也是为了防止猜测错误。若江湖武器再度出现，因有足够的经验应用。因其中一人，可是在临阵时突然蒙过指示，虽无连巧轻功的阶段，相信张帮主另管的注意。第一时间，天明之前，因时启动计划，但娘娘尚有顾忌，你所安排强进手。该需要随着地面战略转移，才能维持机动。原来娘娘是在担心制高点，既然提到完成下脚，也不该让修养虚久的人。地心术啊，一切扎在掌控之中，不管强恶武器是否出现，我就只负责这部分，其他就看恁了，老师。我看到江湖武器，一手空，东海鹰，穷棍穷身，杀死了！要玄土石，难道林不敌？我要降息。言语速曲，正是最接近黎明的时间。姚芬，终究一扫。要这么拼，银龙才速行动了，咱配合不是真好啊。